请让我们问问外币账户。我也曾经在妇女组织，但是我是觉得是从政是最直接的方式，因为你非政府组织的也是要来 lobby 我们这些国会议员，所以你倒不如直接去做国会议员好了。但是我是觉得这个课题呢，它其实呢是一个女性呢部长、女性议员能够呢表现领导力，在这个课题上表现领导力。很可惜，你这个国政的女国会议员呢，错失了这个契机。因为呢，这样子的课题呢，我不会认为呢，男性呢会出来讲这样子的话。如果呢，这个女性的议员呢，他们呢坚持只是以两性的课题来看这件事呢，我相信早就应该站出来了。所以你觉得还是受不满意的，对不对？不是，我是觉得是受了党心的影响。其实这受党心的影响，你所说的对，因为他牵涉男性议员不会站出来，这是一定有一个把男性抛弃。你们肯定是歧视女性这种看法了，或者是执政党的肯定是对反对党不利，这种很主观二分法的，这不对的。其实在这个课题上，我看到很多男性议员，尤其我读了这王景宏在回答上议员的回答的时候。他讲一个完整人的思想不会发出这个言论，他已经摧毁了政府所推展的这个礼仪活动了。这不是男女的问题，这是低级粗俗不文明野蛮的议题。我同意你说这不是男女的问题，因为很多外面的男人呢也很生气，也不只是女性生气。不过我是说呢，没有在第一个时间，大家都是看这个事情怎么样发展了在这个时候可以讲话了就站在这个在采取什么样的立场，这是我所谓的。所以我说第一个时间为什么要等到这样多天才来道歉，就是因为呢看事情很不对的，民众很生气的。所以我说如果是有个自己对这个两性有醒觉的话呢，应该是在2点半的时候，或者是2点半过后，第二天就应该有一个立场了。从两性敏感的来，从政者都有相当大的包袱在背后吧？我相信可以被体谅，其实这样子的一个表现呢。我想回应一下，因为我记得那事情发生的第二天，基本上我就已经发表了说这是和政党无关的，这是就是说不能够被接受的这样的一个言论。那如果你说政府方面的这样的一个到底要采取怎样的一个行动呢？我们的部长已经是在事情发生后的第一个内阁会议就把这个事情给提呈上来讨论，所以如果你说他没有第一时间去处理的话，我想也不对。那么另外的一点呢，就是说内阁把这个事情交给我们部长去处理呢，基本上我想也是基于一种考量，就是当有两个人他被你指责他犯错的时候，我想也基本上也要有一个机会让部长来聆听一下他们有些什么话要说。所以在这方面，我想在整个的这个处理的过程当中，可能会就是说从他事情发生到他们两个道歉，可能时间隔得相当就是久了。但是问题是在整个的这个整个的行政的运作方面呢，你不能够说它不是及时。主持人，我稍微想补充可以吗？我们先上一段广告，在广告回来过后呢，我们继续聊。我们也非常欢迎大家拨到我们的两条热线。好，欢迎大家回来继续收看你怎么说。今天课题是谈论这个国会会议当中出现性别歧视的这个字眼到底反映了我国的这个国会议员女国会议员受到尊重吗？我们线上有两位朋友现在接通电话。第一位是来自嘉颖的林先生，林先生你怎么说？首先呢，就是我就要讲呢，这件事情呢不是独立事件因为之前以来呢，一直以来都有发生这样的事情。就从以前在郭树新受到论章论风波的那个启示之后呢，就有妈祖言论，然后之后妈祖言论之后呢，又有现在的这个摩托的这个事件。我觉得呢，这些不只是对女性的启示，这简直就是一个 sexual harassment， 是一个性骚扰。我觉得呢，就是道歉呢，这是绝对不能够了事的，因为他们道歉根本就不行谢。所以呢，如果他们不行谢，他们不诚恳的话呢，就不能够了结。而且呢，我觉得就是说国政在这件事情的处理方式呢，就是很有问题。而且呢，一直以来的这些事情呢都没有完全的了结。还有呢，对于 YB 周美芬
在就是说企图转移民众的视线，然后又骂黑行动党呢，我觉得呢是不是这简直是不能够被接受的咯。因为受害者的利益的权益是要被维护的，而且呢是这就是说不能够讲说他们是好，谢谢林先生，因为我们还有另外一通电话要接通，是来自这个交赖的严先生。严先生你怎么说？ Hello 啊，我是想请问哦，请问三位如何看待副首相说不需要对这件事太严肃，或许可以用一个幽默的方式来看待这件事情？我的问题就这样而已。好好，我们现在先来解读这个第一位的林先生，他认为这一个不是一个孤立的事件，甚至有这个性骚扰这样子一个嫌疑啦。问一下一鸣，身为一个律师的角度来说，从法律的角度来说，如果这样子的事件发生在职场的话，会不会构成一种需要进行一种这种法律制裁或者是内部纪律处分的一个事件呢？马来西亚到目前为止还没有一个性骚扰法令，它有的呢是人力资源部所制定的消除在职场的性骚扰准则，准则是一个没有法律约束力，不过可以成为当律师和法官判决的时候成为一个指南。一个指南，至于这个，如果是延续的一直发过来，那个指南分成两种了，两种，一种是有到最后演变成性关系，另外一种呢，到最后呢，只是一种骚扰的形式，一直用同样的字眼去骚扰你，从 YouTube 看到这个的时候，如果这个发生在职场，它或许会变成一种性骚扰，因为是两位国会议员提出，网上听到有一个国会议员还提出两次了。不知道正不正确，不过也许会成为一个性骚扰。在这方面法律这个 YB 张你认为是足够吗？在马来西亚有什么需要？所以2001年就有很多妇女团体就已经呈现了一个这个性骚扰的法令，对啦，一个草拟，他们草拟了做好了交给政府，到现在呢不接受，只是准备在这个劳工法令里面呢增加一些词语以限制这样子的，但我觉得这是不足够的。那你看连国会议员都有这样子的思想，我们连副首相也是说这只是幽默罢了，所以这就是常常的都是的我跟你开玩笑罢了吗？所以